接下来要分享这一周诚心圣言。这一周诚心圣言呢，我们开始进入到第5天就是第5周，在推雅推拉的早会。感谢主。我先来宣读一下启示录启示录2章18到20节。你要写信给在推雅推拉的召会使者说，那眼目如火焰，脚下明亮之瞳的神之子这样说：我知道你的行为、爱、信、服事、忍耐。也知道你幕后所行的比起初的更多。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责备你，就是你容纳让自称是女箴言者的妇人耶洗别教我的奴仆，引诱他们行淫乱，并失去偶像之物。好，在这一周基督里面，我非常的摸着这个主在这里呢，他又再一次的嘱咐我们要提防一件事情，就是在推雅推拉的召会。的确，推雅推拉在那里有许多好的行为，因为主在19节说什么呢？说我知道你的行为，这个我知道你在爱，在服事上，甚至在忍耐上，在各面上都比起初行的还要多。然而，却有一件事情是他要责备我们的，就是在推雅推拉的召会呢，他们容忍自称是女箴言者的耶洗别，在那里呢教导错误的教训，异教的做法带进了召会，使得呢召会里面这个有料掺杂。我就在这个信息里面我就非常的摸着，有时候很多事情我们都知道是不对的，就像至少在我们的会所里面我们就少了一些东西，这个有时候有机会带学生到外面的一些基督徒的这些营地，基督教的营地或天主教的营地去那边露营或者是特会在那里就一定会有一个东西，至少一定会有一个东西，就是十字架。那当然里面有一些可能是他们创会的创办人当然他为了纪念他我觉得好像还是可以接受。但是到了天主教的这个会堂里面就觉得非常的恐怖。当然有蛮了许多的，对我来讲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蛮了许多的雕像有一些是圣约翰，有一些是圣彼得，有一些是圣保罗这些使徒都是圣人就很多的画像，很多的雕像。甚至呢，我到了一个天主教的一个地方呢，他们还有东方的圣母玛利亚跟圣子像，就是这个玛利亚呢，圣母玛利亚，她穿着这个东方的旗袍，抱着穿着这个东方的那个叫什么马褂的耶稣，实在是蛮了许多的掺杂蛮了许多的风俗的确。如果我没有信主的话，我会觉得，这个是非常贴切民情的一件事情。可能以前的这些传教士，为了让我们中国人或台湾人能够接受他们的信仰，所以他们用了一些我们熟悉的文化来参进参进这个信仰里面，让我们容易接受。所以在读这个信息的时候，的确，我们现在好像在这里都没有这些东西，这是一个非常清楚的事情。但是我们还是要小心，我们会把我们的文化、把我们的风俗也掺杂进教会生活。的确，在这个服侍我的弟兄呢，在我中学的时候，他就常常提醒我们。他从那个时候就开始告诉我们，不要过什么呢？不要过耶诞节。这个耶诞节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温馨的节日，对不对？至少
会很多人上街会去唱一些诗歌把这个神的爱传给世人在外面来看的确是个好的事情，但是就着主来看呢，他怎样？他带进了掺杂。因为这个圣诞节的由来，我不在这边多说，我们都知道圣诞节的由来其实是个错误的。他们是把他们的太阳神的生日，把它拿来定为主耶稣的生日，因为主耶稣的生日其实已经不可考了因着这样的信息，所以有了掺杂所以在这个信息里面呢，就很提醒我要小心这一些服事上的掺杂，有可能是以前服侍我的人，我照着他的方式来服侍，很有可能我是照着别人的教训来服侍，但是呢，这一些都不是从主来的。我不是说他们的方法不好，不是说他们的做法不好，而是当我接受到这一些的时候，我有没有去再从主那边来领受？所以在这个信息一开始呢，就提醒我要小心这个耶洗别的教训，这个不属神的事呢掺杂进来。简单的说呢，在这个做法里面呢，只有人的做法，都不是从神来的。所以这个第一个提醒我的呢，就是在这个被召的召会里面呢，要小心这一些的掺杂。那这个是消极的抵抗，我们可能会借着这样子的信息去注意这一些的事情。但是呢，积极的来讲怎么做呢？积极的来讲呢，乃是在这个对不起，我翻译一下在启示录的22章的16节，他在这里说呢，我差耶稣差遣我的使者，对不起，我耶稣差我的使者，为众召会将这些事向你们做见证。我是大卫的根，又是他的后裔，我是明亮的晨星。感谢主，这个圣经的教导都是平衡，都是两面的。他除了消极的提醒我们要注意，但积极的呢，我们怎么分辨这些事情呢？也就是我们要有主做我们明亮的晨星。主怎么样成为我们明亮的晨星呢？就是我们必须要借着享受他的话，要对主有主观的经历，要主观的来享受他的话。我觉得现在召会带领这个事情非常的好，就是我们有家聚会的实习，借着家聚会，我们不仅陪人来读这些属灵的话语，我们也借着陪他，其实我们也是在吃主的话。当我们一同吃主的话的时候，主的话呢就进到我们的里面，就好像这个光一样。虽然可能吃的不多，你会觉得可能只有一点点的光，但是弟兄姊妹你要有信心，因为黑暗未曾胜过光。无论我们吃多少，这个都会成为我们今天的光。这个光就帮助我们抵抗这些黑暗消极的事物。在我们的召会生活里面，我们就越借着这样的吃，也借着我们去家聚会去喂养人，去陪伴人，甚至去传福音这个光就越在我们的里面。这个光呢，就叫我们不在黑夜里面，叫我们乃是在白昼里。的确，现在这个最近的这个新闻实在是非常的混乱有许多的事件在发生无论是在国内或国外的很多的圣徒们，他在里面有许多的感觉甚至是有的人也为了这个愤愤不平，到网络上去留言去发声。但是弟兄姊妹，我们应该要更在意的是，我们要吃主的话。我们不是在黑暗里面去抵挡这些黑暗消极的事情，还是要把主的话吃饱。把主的话吃饱，我们就能够在我们里面就有这个晨星，就光照我们。就像我们不在黑暗里面行了。感谢主我们的周围有可能有许多的黑暗。但是弟兄姊妹，不要忘记了，我们有主。所以今天还没有家聚会的弟
等一下要把握机会。回到家之后，睡觉前，也许还有时间可以陪陪你的弟兄，陪陪你的姊妹，甚至呢打电话给你的同伴，跟他分享今天的聚会，让你里面呢再有诚心上升。